最近因为穷，好久没吃吉姆了，但今天终于能吃上了。公司派了拍摄任务，达人探店嘛，当然不用自己给钱了。老板，你把这个穿上吧，公司那边要求的。这样混顿饭吃还不容易呢，好看吧？那就行，今天主要就是来拍一下这东北大花袄子主题，这些肉要珍惜呢，都是卖艺换来的。哎，你别说，穿这个袄子还挺热的，我把我羽绒脱了，我都忘了补光了啊。这下好多了，来吃个五花。但具体的菜品我就不拍了，特别那种陈列的样子不拍了，因为我发现了一个问题，我的视频都是永远不删的嘛，这样我们店里的菜品一直在更新，每个季度都会更新个20%那样的，但视频的流量可能过了一年之后都还有，所以经常有朋友刷到我很久很久以前的视频，哎，有个东西很感兴趣就过来吃，结果那个品早就没有了，这样难免非常失望，所以我觉得以后不拍菜品了。如果真的遇到那种开业活动必须要拍菜的呢，我就拍个加更，隔几天我还是把它删了。我每次来就是怼着五花肉吃，虽然店里一直有午餐肉啊，但我一直觉得烤午餐肉没有煮出来的好吃。比如这样，煮在火锅本里。好，那么12月20号冬月初八过生日的朋友们，祝你们生日快乐！我们这火锅粉除了如果把水烧太干了，就会有点咸以外，其他真的蛮好吃的。我看能不能让后厨减点盐度啊，或者大家烤到一半加点矿泉水。对了，我都忘了，这还有一个本来就带午餐肉的锡纸盒，冬阴功的。啊，对了。还有个任务没有完成呢，就是最近店里上了糖葫芦。这糖葫芦都很冰棍了，草莓雪糕，这吃的太刺激了。这是从东北进回来的糖葫芦，糖挂得很薄，吃的倒是没什么负担，就是牙冰的不行了，吃点热的缓一缓。哇，烫嘴！幸好我牙好，还真是冷着酸甜，想吃就吃呢。冬阴功也煮好了，趁汤吃一块儿。哇，香，还是煮出来的香。好，不拍了，我就慢慢吃了。从时长来讲，也许是水了一级吧。来，明天见。嘿，我们天天见。